Leo 聊世界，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孟加拉人对上维京人，这场比赛是红牛统治杯的比赛啊。OK， 红牛杯已经来到了第二天了，我们来看一下塔套对上天才少年的表现吧。那先来看一下大约出生点位，9点方向的孟加拉人。孟加拉人的特色呢，是他升级时候的村民哦，这个城镇东西每一个哦都会获得两个额外的村民哦，所以呢，他的 TC 越多，经济就越好。那孟加拉人呢，他的路线呢是比较适合走这个象兵路线的哈，不管是走象弓啊，或是走这个毛象夫，都有这个三象之力哦可以用啊，抗招降、抗额外增伤，还有攻速加成、派科技。整体来说，派这个孟加拉人哦，打法来说是比较偏向于大象路线的。那他的工兵路线呢，其实也是能用的，有这个步工兵，但是没有拇指环。那他的枪兵路线的话也能用，可以打这个骆驼啊、游侠啊。那他的轻骑兵路线比较特别哦，对战矛兵有加2点伤害啊，所以在这个前期的反制战矛兵的路线，他也是很 OK 的。最重要的是他的战车呢有这个攻防切换的效果啊，弄起来也是挺好用的哈。好，那先来看一下维京人的部分。维京人呢，他的打法是比较偏经济型的玩法。塔套这一村打下这一村还蛮赚的哈。因为他一开始呢，在这个封建时代就有免费的轮轴技术，所以他的经济在封建时代开始就会变得很好。那到了城堡时代还有免费的手推车，所以维京人也可以说是西帝国里面经济最好的文明了。好，前期的部分，而且他这个节奏呢是可以雪球滚得很快的一个文明啊。那维京人比较海战特别的地方是有这个维京大战船，可以射出非常多的箭矢，但是需要到城堡时代才可以用，而且他封建时代呢是没有火战船的，所以在打这个单艘战船的时候，维京人往往是一个劣势的状态的哈。好，那目前左边看起来没有东西，那现在战船数量不够的关系，4艘渔船没有办法自由的捕鱼。好，这里只能赶快拉回来，左右两边跑，拉到左边去拉一个村民去补码头吧。但是少年这边是走了一个野射箭场的打法啊。好，来看一下这里，这一波落马稍微打了一下之后，两边稍微拉扯。好，工兵又过来了。好，点下了一个瞭望塔。好，射掉了这个枪兵。啊，这个枪兵看起来暂时，没有办法抓事情，结果活下来了。里面那只，结果这只村民被砍死。哇靠，这一波塔套跟少年两边有来有往。好，维京人这边继续猛攻。塔套这边海战优势很大，这个火战船被射掉了。好，只剩这只枪兵在里面炉 ，OK， 解决掉。那暂时这个前置射箭场应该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了，但是确实也是抓到了啊，这个维京一些村民啊。那目前塔套这里的战术打法还是比较偏向于走一个正常的开局模式啊，落马配上这个海战的打法啊。那维京则是选择了前置的射箭场，压制力算前期很够啊，但是他的海战部分可能会稍微落后一点点。好，那这边6艘渔船出得很开心，火战船过来烧一下。好，这里居然又有一波打斗，哇靠，这个肉马居然又硬上了，想说这个肉马应该不会冲进去扁一波啊，结果还是开扁啊。打到这里非常赚，赚了5村。好，海战方面，现在维京人一直在囤战船，塔套这里点下了城堡时代。好，开局，这个两边互打，残血了，残血了啊！捅一下，哎呀，差一点就捅到罗马血量，两边都只剩一点点，应该不会轻易开打。好，这边一样在找残血的啊，
好，没看到残血的拉走，结果变成工兵来了。哎，这两边对撞漂亮了，少年这边严重失误，三匹残血的马啊，两匹残血的马也过去送掉了，所以不应该送掉了，应该要到城堡时代点一下修道院之后，先把这个血量拉起来，再点个轻骑兵，好，这样就有继续有这个刺口的战斗能力啊。好，那孟加拉人这边是点一下马凯跟一级农一级挖金。哎呦，这边孟加拉人不是想要走相公路线呢，他走肉马路线啊。达超这边要走轻骑兵路线喽。OK， 这边封建时代屯堆马，待会城堡时代就有这个肉马的数量优势，而且对毛兵加点点伤害还不错。好，但这一坨兵是要直接硬上了吗？这个怎么走过去？人家脸上枪兵呢？但是维京人没有打算要理他。好，海战的部分现在塔套是有点小亏啊。现在塔套的渔船全部被射掉了，少年这边的战船啊打的是非常好哈、啊，可以看到渔船哦一艘都不剩了、啊、都被射光光啊。刚刚可能在控陆地的时候没有注意看好啊，没有控好这个渔船的部分，海战部分没控好。那这样的话，维京人的经济应该是有机会反超孟加拉人，因为这个前期的有海的捕鱼优势哦，经济是非常好的。好，孟加拉人一上去城堡赛点下了轻骑兵的升级，好，三 TC 也补下了。家里开 TC， 维京人这里有打算要补 TC 吗？哎呦，这里补 TC 了，这里也可以补一个 TC， 好，三 TC 补这个位置都很不错哈。好，先拉轻骑兵过来砍掉这个射箭场吧。维京人，维京大战船已经登场了啊。那这张地图的生物呢，都是在这个海上的青苔啊。所以基本上，如果真的要捡生物的话，还是必须得打海战啊。虽然中间已经没有像什么淘金潮这种感觉，一大堆黄金在中间，但至少海战控下来也是有这种很多的生物可以拿的。好，目前塔套这边是慢慢转型为经济型打法。我今天开了 TC 之后，第三个 TC 也要开吗？其实资源量很好，现在免费手推车让维京人的经济已经顺利反超，而且这里现在又有海的经济优势。维京大战船主宰海战了，现在孟加拉人应该是想要直接上帝王再跟你打，毕竟一上帝王我的 TC 越多村民也就越多，直接送十村也没问题。再看一下孟加拉人待会可能还会补个城镇中心。维京人这边对农应该是没有打算要来速升帝王了，补下了大学修道院，准备升帝王时代。好，后面开了一个伐木场，并没有开 TC。 好， TC 开在了外面这里。好，海战最后是由维京人拿下，所以现在维京人捕鱼爽捕，爽吃这些鱼群。那塔道这边则是继续补下了火战船，看来还是有稍微想要打海战的意思。好，这波罗马过来，直接把这些枪兵跟工兵给解决掉。维京大战船这里弹道学要赶快补一下，现在还没有300目175黄金。孟加拉人则是点下帝王时代之后，准备要来打帝王的，不是战车、就是相公，应该是只有这两个选项而已啊。因为孟加拉人帝王时代能打的就只有这两个，不然是走强弩啊。但强弩路线的话，一定是射不赢维京人哦，所以孟加拉人对维京人哦，帝王时代通常只有两个选项啊。哎呦，这边突然出事啦！维京人这一波落马打得很好，直接抓掉了非常多的村民。
OK， 拿下，再拿下，漂亮。OK， 第。OK， 再次有来有往，他靠这边自己抓了很多村，可以继续围。好，围剑顶下了化学，孟加拉人点下了弹道学，但是路线还不明。好，石头也没有开始大挖，所以战车路线应该也不是有的，还是要走海战路线呢？孟加拉人的海战是会自动回血的哦，自动回血船舰也是蛮不错的。啊，船上都有这个船舰修理舰师啊。好，火战船开始升级，看来是想要先走海战，陆战还没有决定要走哪个路线。维京人走了三级色，还有化学，但是这些轻骑兵一直给到维京人很大的压力。好，维京大战船再射了。哇塞，这个码头血量掉得很快，化水也已经好了，箭矢有着火了。好，现在火战船开始慢慢往下走。好，码头血量剩下400滴，快拿下了。 OK， 射掉。好，轻骑兵在上面打个一波，顺利收下。OK， 现在火战船来了，渔船也要赶快逃了。这一波海战，我们来看一下对局如何。右边的火战船开始输出，维京大战船这个拉打优势非常大，但是火战船烧的速度很快，直接烧掉了非常多的维京大战船。维京大战船没有办法正面扛得住。火战船的伤害，哇，这个火炮战船一出来也要被打掉了吗？维京人这个火炮战船挡住了，哎呦，好险好险！维京人的海战其实是蛮强的，他还有精锐火炮战船。好，那待会维京人就要来沿岸扫荡了，开炮开炮。好，孟加人也是走一个海战路线，陆战没有打算要打，补下了造船员了。要来拼火战船的数量了。好，那可以看到孟加人的村民数遥遥领先，107村对上93村的维京人。维京人在后期的经济、通常会输给对手，就是因为对手会补手推车之后，还有这个 PC 的额外村民的加成。通常维京人后期经济不会好到非常好哈，但是在这个经济领先的时候是非常快的，这个雪球可以一直滚下去的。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城堡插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就意味着对方走陆战的话就会比较困难啊。可是其实这个旁边器材路还是可以走过来的啊，而且火炮战船也出来了，这边城堡很快就会被打掉咯，火炮战船伤害其实很高的啊。好，上方有一波小打斗。好，这里两艘追六艘，下方也有，哇，这两艘有点难度到四了，高速射掉。好，维京人现在是火炮战船一直出，孟加拉人展出了弩炮战船，还有这个火战船，直接跟你打一个海战对决啊！看来维京人海战优势能够继续延续下去吗？好，这里继续拉打火炮战船，两艘残血要拉回去修理吗？还是继续往前呢？火炮战船移动速度比较慢，大炮真的是比较笨重一点哈，反正移动速度并不快。好，并没有打算要拉回去，补了更多的码头。维京大战船点下精锐版本了，孟加拉人的弩炮战船也慢慢升级上去。海战一触即发。OK， 后方的火战船过来。好，精锐升级好了。
OK， 打这个火弹船可以一发一烧了，数量优势起来之后，维京人就不太那么害怕火弹船了啊。OK， 现在火炮弹船想要去看一下沿岸有没有城堡，但其实没有哈。那这边有暗修道院，感觉是想要去偷点生物啊。好，这里五艘弩炮战船，战船数量开始起来了。海战的部分，维京人要专心打喽。现在有45艘维京大战船来了来了，这两边还没有打算要决战。好，孟加拉人开始转一些马凯。诶，这转马凯难道是想要偷步过去打维京人吗？好，这波会战看一下，两边伤害对决打得很好，但是刚刚维京人有扛到点城堡的伤害，有点不太敢继续射下去。好，孟加拉人在等化学，少了一个化学的伤害还是差蛮多的。好，三级马凯也点了，我开始偷渡盖马厩。这一波有看到马厩在补了，这里拉了很多村民直接过来要扁，这里围起来，再围再盖，右边再补，这里再补一个马厩，直接走进来了，完蛋，这里围了一个空虚，但是这边又开打了。好，这一波维京人这面想要直接打赢，但是这似乎是有点困难，人家有火战船，火战船不先解决的话会损失的很快，火炮战船也只剩下一艘。塔套现在是这面突袭战舰的部分，两边海战打得有来有往，上方的部分已经开始在暗处漏马，漏马开始追着村民，现在马就越补越多，塔套来一个双面进攻。OK， 这一波感觉维京人列入了下风处吗？但是还不是所有的战舰在这里，这里的战舰数量还不是最多的状况，32艘对19艘，就落入下风是塔套吧？那维京大战船都叠在一起了，不知道有几艘啊。好，维京人转出了一些狂战士，直接手刃这些肉马啊！你陆战的话，可能是拼不赢我维京狂战士的啊！少年表示，你的肉马路线要被我封印住了。好，陆战打不赢，海战也打不赢，维京人海陆都精通，怎么办呢？孟加拉人不走相攻，或是走大象路线，这是有点难打，但走大象路线的话又被酋长给砍歪，所以只剩下相攻这条路比较能打维京人了吧。好，落马路线维京狂战士再继续上前，这波感觉是能打哈。好，打得很保守，这里补了一根城堡，这个城堡打了很多伤害啊。好，孟加拉人的船舰回血能力能够继续为塔套获得更大的优势吗？也点下精锐火炮战船，海战直接科技点满。好，下方的城堡攻城战又继续开始了。好，罗马继续里面绕，结果这个城堡一直射马就尴尬了，罗马溜进来咯，这一波最后还是让塔套溜了进去。本来想要点金冠，但是取消。金冠可以点一下这个叫大圣佛教吧？之前念大乘佛教被人家纠正啊，结果我念大圣佛教之后，又有人说这是大圣佛教，大乘佛教不叫大圣佛教啊，到底是大圣还是大乘呢？有点搞不清楚了。我觉得 YT 大家都想要纠正一些什么，但纠正的东西有时候是对还是错的，其实我也不太知道啊，而且是一些历史的部分的东西啊，有点混乱。好，这波哇，直接打掉采矿地，
我以为是要砸村民的、啊。OK， 罗马再继续骚扰、哦，确实有赚到一些。好，这波换成塔炮又开始攻城了啊！火炮战舰开始兵临城下，这一波港湾，我觉得维京人这一波要打赢优势的话，可能战舰要多之外，还是要靠火炮战船去偷点。对，像这样偷点一下，偷点一下，有了，这就是我说的火炮战船的偷点啊！因为维京人在后期的射程优势里面，他后期比较能够打出大量的 DPS 的东西，就是只有火炮战船啊。只要火炮战船打得好的话，排战要打赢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啊。但相对来说，他的火炮战船要控得很好。哦，又砸到了一大炮，哇，这个火炮战船的威力真的好猛啊！好，那塔炮也知道重点了，他的火炮战船很麻烦。但是不离正面的维京大战船也很麻烦，然后一直在这边嘘射一个箭雨出来。对，现在塔套这边要顾好两件事情，一个是要躲对方火炮，一个是要躲对方的维京大战船的箭矢。好，这一波感觉维京人没有打得太赢的感觉哦，因为火炮战船一直被躲掉，哦，又打到了一下。对，毕竟火炮战船攻击它的子弹炮弹还是飞得比较慢。来了来了，这一波要决战了吗？这波决战维京人会输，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塔套拿下了比赛胜利。哇，结果右边这里直接被肉马给砍烂了，海战部分打赢了，然后陆战的部分没想到维京狂战士扛不下来吗？维京狂战士都放在里面没有时间去扣，结果外围的村民都被这些肉马给砍死了，直接砍了六只起跳。哇，这里到处都是村民的这个还有维京狂战士的尸体啊！哎呀，这是塔套这边双面进攻，打得很好，而且这个马就一直在补。那黄金部分应该是到两边都已经快所剩无几了，地图上的黄金也只剩下6000多块啊！再打下去的话，维京人这个经济要再拉回来，势必会陷入劣势了。海战部分也没有打赢了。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最后是由孟加拉人拿到资源上的胜利啊，黄金的话是稍微输一点，石头也是，但是食物跟木材都是赢了非常多的数量、哦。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